和军事专家认为，当下美国能与中国抗衡的军事实力在海陆空方面都有部署，在海空协调方面，美军一直以其庞大的航母战斗群为傲。但如果就凭此就敢扬言能在中国家门口放肆，那就是太高看自己了。美国军事专家指明了真相，就算美军有航母战斗群，但中国的火箭军队也不是吃干饭的。中国是目前世界上唯一一个拥有庞大中短程导弹部队的国家，火箭军的导弹战斗部队就配备了2000枚以上导弹。这些导弹不仅能在中国形成3个火力打击范围，最远的火力打击范围甚至覆盖了美国本土。凭借东风系列导弹形成的火力网，美军胆敢对中国放肆。就算美空军有大量战略轰炸机和战斗机，在中国严密防空体系面前也是白费功夫。中国的量子雷达连美国引以为傲的 F-22 和 F-35 都能发现，更别论其他轰炸机了。再说现在中国的战斗机数量也超过俄国，更有轰20、歼20等顶尖战斗机的加持，中国空军的突防力量已经今非昔比了。此外，中国拥有蜂群无人机部队和天链军事防卫系统，可以说是陆海空无死角的军事防御网。作为世界上兵源最充足的国家，战斗动员能力绝对要超过美国。现在的中国已经从数量规模战略开始向质量型战略进行转型。英国专家认为，美军不敢在中国家门口叫嚣的判断并非信口开河。不论美从任意方面挑衅，中国都绝对有实力粉碎美的企图。